那我要欢迎收看部落大小生青年读吧，我是杜希玛读告。在上一集的节目当中呢，我们探讨了现代宗教跟部落青年组织之间的微妙互动，从宗教活动中启发了部落文化的在心，进而触动部落青年组织的形成跟延续。那在今天的节目呢，我们是要为大家来介绍当代的原住民青年，他们怎么样在求学的背景还有社会运动的网络积累之下，创造出了有别于传统的部落青年组织，以跨部落甚至是跨族群的行动跟组织方式来提出属于自己的诉求，并且实践他们的目标。那首先要为大家介绍今天的两位来宾，都非常年轻，都在学中，但是他们的能量是非常大的。第一位呢是社团法人台东县布农青年永续发展协会的总干事阿里曼，他是布农族。武林朗米胡米桑，大家好，我是来自台东海端乡出来部落的阿里曼武林朗。那我们第二位来宾呢是没有名字的人的行动发起成员于义德，是马卡道族。Hello， 大家好，我是于义德，来自屏东马卡道族，目前还是学生。那其实我们前面有提到两位是在学，但是两位其实都已经投入就是属于自己族群的运动。那想先问一下阿里曼，就是其实你们就是布农族，其实我们大家知道是布农族好像传统上是没有青年组织的嘛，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你们这个大家都称你们叫东部青嘛的形成的契机跟过程。这契机要说到，就是其实最早期有六个人的组成，那其实我们都是同一个学校，或要不然就是同学之间。那无意间就是在畅谈聊天的时候，就想说奇怪，为什么布农族没有自己属于自己的传统文化脉络上的年龄阶层或是组织，像阿美族、排湾族这样子。所以我们就想说试着看看在台东的布农这一块的青年有没有可能形成不一样属于当代的一个青年组织这样。所以你们的伙伴其实就是从自己认识的人开始。那当初就是成立之后，就是我是想问说，像你们有做很多的行动了，那在这个行动的过程当中，你们有限制说一定要布农族的青年才能参与吗？哦，没有，不用，没有限制啦。然后也是因为，这六个人当中就有一个的我同学的男朋友，他就是非原住民，对，然后我们就想说，既然我们是属于一个形成的一个新的当代的一个青年组织，那我们又何尝不用去跨部落，甚至于跨族群的方式来去组成，所以就没有在族群上面限定，也没有限定哪一个部落这样。是，所以就是累积，你只要有兴趣，志同道合就可以一起加入。那其实这跟阿德你们在做没有名字的人是有异曲同工之妙，就是透过就是共同的兴趣、共同的目标。要来做集合的，那你们当初成立的可以跟我们讲一下吗？就是你们的大概的行动的过程，从开始到对，我们一开始其实是有一个人，他就召集了大概四五个成员，那他最初的想法其实是说希望把我们自己的成长跟生命经验可以写出来让大家知道，所以我们就一开始是由我们写我们自己这群人的故事开始，然后有搭配照片，那就在网络上发出去。是，对，那我们也后来有开始在规划说，其实不止我们，希望找到我们更多跟我们一样类似经验的人，平埔族的青年，把他们故事写出来这样子。对。那这个没有名字的人，这个名称是怎么样？是有怎么样的故事在背后吗？其实它就代表一个我们普遍的一个状态，就是说我们很多人其实不太清楚自己的身份，从小到大。那我们也发现说，在国家或者在我们的教育里面都是隐形的，没有被看见的，没有被讨论，没有被看见的一个族群这样子。所以我们会选说，这个没有名字的人作为我们的一个名称这样子。是，所以其实我们在荧幕上现在也可以看到嘛，这个是你们的 logo。对，那其实上面也有写，就是有说这是一个生命故事的叙述跟影像的记录。那我们现在看到照片，想问你们用很多的黑白照片有什么特别的意涵吗？其实是因为我们找来的摄影师他自己的想法，可能是他个人的兴趣或是喜好，对，没有特别的有去讨论过这件事情，就可是觉得这样也不错，是，对，因为你们在网络上在发布的时候就是一张黑白照片，然后跟故事嘛，其实那个影像的呈现是非常的强烈的，因为可能
去除掉颜色，它呈现的会更写实，或者是说深刻一点。是他的我们采访对象的这个人的形象，或者是他的个性，跟他的我们的摄影师他对这个人的理解是这样子。是，那想问一下，你们现在目前大概是访问了多少青年了？我们现在目前贴出来的有10篇故事，那到现在现在目前为止，我们已经访差不多20位左右。哇，其实很多。但你们有大概计划是说未来计划是什么吗？我们大概是从去年的10月开始筹划，然后12月开始做就是发布这个平台，是，然后期待说在年底可以完成30位的采访，然后有一个出版，是集结成书出版。对，是，那想问一下，就是其实我们大家对于平埔族群就是会很好奇，可是又有一点不好意思问，那就是可能这个问题就比较是个人一点，就是你自己从小就知道你是马卡道族吗？不知道。所以是到后来大概就可以稍微跟我们分享一下你自己的认同的建立的过程吗？我是到在离开屏东到外面念书大学以后，然后开始会有人问我是不是原住民，可是一开始我其实会有点反弹对这件事情会不高兴。你会觉得很奇怪他们为什么这样问你？对，就是我从来没有在部落的生活，或者是也没有跟原住民相关的成长经验这样子，只是我也不太理解为什么别人会这样觉得。那但是一直这样的状况一直不断的出现以后，我开始有怀疑了，就是到底发生什么事。那直到说有一个学长，他是阿美族，他就坚持我应该要去找找看。对，那一开始我是就去查户籍誊本，日治时代的户籍誊本。那我就看到我的外婆，她的爷爷上面种族上面登记是写熟，就是熟番。对，那可是我对我外婆家人完全不认识，不了解，有一些印象，但是后来我就带着这个资料去找他们。是，他们在恒春，然后我就去找他们，然后问了一些问题，后来也看到说我们家里还有在持续的进行这个信仰，老祖的信仰，有点像西拉雅族的那个阿利族这样子。对，就是会有一些仪式的过程，其实是跟那个西拉雅的阿利族的信仰是有类似的。类似，对。那想问，就是那在知道自己这个过程当中之后，有没有让你就激发你去做更多的行动，或是激发你去开始怎么样的自我的探索吗？有啊，可是一开始都是从网络资料啊，然后书籍啊，是开始去认识自己的族群，摸索。对，那可能我在读到某一本书的内容的时候，我会回去再问说是不是这样。是，对。那可是也在这个过程里面认识，在网络上认识一些也同样平埔族的青年，对，那会去互相讨论。是，对，是。那再想问一下阿里曼，因为好像我们这些已经被官方认定的原住民，好像比理论上应该不会有这样的困扰，但是你自己的观察呢，在你出来在外面念书，然后回到部落跟年轻的弟弟妹妹相处的过程当中，有没有怎么样的对于这个认同的部分，你有没有什么样的观察？这可能其实在做件事情也是在反映我自己对于我自我的认同跟族群意识的觉察嘛。那其实我们很多人都大部分都在大学时期才会有对于这样自我族群的意识的抬头，那想说这样子的意识抬头会不会到后来大学过后会变得说已经好像有一点太晚，甚至于觉得说我们为什么何尝不要再拉回到更早的时间，就是说回到部落再更年轻一点，让小朋友他们也在这么在这样的年龄过程中，透过参与更动不轻的这样子的一个行动，然后来找回自己对于自我的，还有族群的，甚至于部落的文化事物的。是，对。那
再问一下，就是东部青跟你们本来的传统，因为本来布农族是比较是以氏族为单位嘛，那这两者的关系呢，你们是怎么是有互相去调和，还是怎么样的互动关系？这个其实也是在六人小组的那时候草创的时候，其实我们聊过说，我们在没有传统文化的这个制度上面，我们要怎么样去得以延续跟传承组织这样子的协会，或是这个青年动不清，其实有一个很大的关键在于布农族就是以家族为主要的一个的建构。那其实我们是透过一个叫，也就是我们协会 logo 了，就是班宁，就是三十鼎立。那三十鼎立它代表的一个家族的一个，可能是一个生命的生活的，也是一个家族的中心跟核心。那其实 Das Dubani 就是说它已经是跨了不同家族之间的连结，大斯图班尼他就会有联盟结盟的关系在，所以其实我们延续了这样子的一个精神，这样子的一点意识的文化脉络去支持我们现在东部旗的成立，所以就会有跨部落甚至于跨族群这样。所以你们也有除了你刚刚有说嘛，對對對，你们成员本来就有非原住民，所以也现在有其他族群的人加入吗？有目前有阿美、卑南哦，也对，就正式加入会员，但是还是很多朋友想要加入我们啦啊，可是没办法，协会还是要走向那种比较正式的，还是要申请会员，是，对对对，登记才能够进来这样。但其实你们是很年轻的一个协会，可是已经很有组织，因为你们在今年七月就有办那个自己办一个那个学校嘛，可以跟我们稍微讲一下吗？这个学校的设计，还有就是课程啊这些，你们过程是什么？这个蛮，我觉得蛮不错，蛮新奇的。那也是其实是一个在我们近几年来，原民会就在推广那个民族教育，也就是部落学校的生成。但是部落学校的建立，它只有针对国小、国中的学生。那我们想说，动不清以我们自己的角度去成立一个学校的话，有没有可能我们的年龄层拉到的是高中，甚至于大学生，也让那些可能在大学时期有对于自我族群意识有抬头的青年，也可以透过课程一起来参与，一起来学习，而且是回到部落里面去办，那让部落的小朋友能够间接的参与我们，然后一起学习这样。是，对啊，我就觉得还不错。那这个课程的设计理念是以部落生态环境地景来做一个扣连，所以很多都是以有部落地图啊，或者是搭建打鲁汉这件事情，还有去认识我们的生态环境，比如说传统领域、以前的猎境，还有以前比如说植物的认识这样。所以我们现在其实看的就是你们这一次的那个课程表嘛，对不对？哎，我想问你们的老师都是找部落的老师，部落的长辈。我们一半是部落的长辈，那又一半是已经是在学校的老师教授，可能也对原住民有相关的研究的老师。是，对对，像很多老师有，我记得有林尔老师啊，就都算是蛮大咖的，对，也蛮感谢那个就是朗姆斯小梦，就帮我们设计这个课程这样。那你们的整个活，就是整个一年度的设计，是不是也是跟着，其实是跟着小米的顺时记忆，对，去做事情这样。你们是不是也在推动那个小米，去恢复小米成为主食的启动？对对对，有，那就是从。以我们东部青来说，其实从去年九月的时候，我就先带动我们自己的一个部落里面出来部落的小朋友一起来去推动小米的复振，因为我们想说学文化要从何学起，可能母语没有办法快生成的时候，我们可能先从文化事物开始做，所以就是在种植小米，然后开垦播种，所以今年的第一月的时候，我们是播种，一直到今天，对对对，对，我们就跟着这样子的小米的碎石记忆来去成立，来去呈现，对的呈现是。哇，那我想问，就是你刚刚，就是我刚刚问说那个，就是小米恢复成我们的主食这个部分，因为其实我们现在很多部落都在恢复小米的种植嘛。那我们刚刚看到那个一整年的碎石，其实很多部落也在做这个。那就是你说恢复成主食是什么样的，就是有什么样的意涵？这个也是我们大家的一个想法，就是说，其实小米光复振复育回来，它可能不是单纯的只是一个贩卖跟贩售而已，可能只是为了种而种，可是没有想过说，小米其实原本跟我们的生活扣连是非常大的关系，我们也因为小米整一整年度的生活都是看着小米做事，跟着月亮一起走，所以当我们想说恢复小米富裕的时候，所以就会有一个空间叫530。那这530是在延平乡软山部落的一个闲置空间，那我们重新再度活用它，就是再造的一个计划，希望在这个空间变成是一个农业的一个行销平台，甚至于是富裕的小米富裕的一个中心。那我们希望是透过跟着部落的一些资源进来之后，我们不仅就是
做一个推广之外，也希望把烧米变成到就是进入到生活化。那我们一个想法是说，如果希望当地的小学，它是可以在中小学的中餐嘛，营养午餐的那个主食，希望它的那个白米慢慢的转换成变成我们现在在种的小米这样，对。所以其实你刚刚这样讲，你们也是结合了很多不同的，比如说部落本来就寄存的一些组织跟在寄存在做的事情去做结合。那想问一下阿德这边，就是其实你们现在目前的工作主要就是采访跟录出这些受访者的故事，那有其他的吗？你们有到比如说去其他地方做分享啊，或者什么样其他的让更多人知道你们的故事的做法吗？有，我们其实有受邀到一些学校，像我忘记是清大还是交大，然后前阵子到政大是去分享说我们怎么开始做这件事情，那也做一些介绍说平埔族的历史是什么，平埔族的族群有哪些，是对一个分享这样。你想问你在这，因为其实我刚刚前面有说嘛，我们其实很多人对平埔族群是很好奇的，可是其实也很多时候也不知道要怎么去问问题，或者是很多的好奇却也问不出口。那就是想问你在这个分享的过程当中，或者是你们在网络平台露出之后，有没有得到什么样的回应，是最常让你们发现说大家对平埔族群最常有的误解或是不了解是什么？不了解，就是大部分可能知道平埔族，但是他实际上不晓得什么是平埔族，是他们的样子是什么，他们的文化的内容是什么，他们跟汉人有什么不一样，跟原住民又有什么不一样。对，那其实我们的故事也是想要写出让大家去知道到底平埔族是什么。是，对。那你都怎么说？你要怎么样告诉大家平埔族到底是什么的话？你通常你平埔族就是原住民啊，是，对啊，就是。像很多人都会误解平埔族是不是一个族啊？不是，平埔族有很多十几族吧。那平埔族它是日本人称的，是，对，他为了统治，然后把原住民分成平埔族跟高山族，对，那对，就这样。那如果说今天就用一句话，就是你最想要告诉大家关于平埔族的一件事情是什么？你觉得大家最需要知道、最基础的对于平埔族的概念？对于平埔族的概念，就是平埔族就是原住民，是，对，非常简洁有力。但我想很多对很多人来说，可能还是会很多的问号。他们其实我遇过一些是，比如说有人听到我说我是平埔族。那他们会觉得说平埔族就是平地人，对，等同于汉人。那有些人会觉得说，你是平埔族，可是你长不像平埔族。什么叫做长得不像平埔族？很像原住民。就是你长得像原住民、啊。是。不是，那所以呢，我说平埔族也是原住民啊。对。对，就是或者是对汉人来讲，他们根本没有听过。是。对，完全不了解。完全不了解。对，是很不被大家知道的一件事情。是，包括我自己也是到大学才知道这个。对。不过这个历程其实就是透过时间，然后透过不同的经验会去累积出来。那想问一下阿里曼这边，就是像你们在做这个部落，就是自己在做部落的学校，然后当然也会跟部落做互动。对。想问一下，那部落人的态度是什么？他们对于你们在做的事情？其实说到这个，我在整理这个题目的时候，其实我自己有分，我自己变成一个很像心理测验，就是。部落的人或者是小朋友青年，不管哪一个年龄阶层，他们就会有分好，我就自己分啦，有什么那种观察派的，或者是无动于衷派的，或者是积极派的，其实还是会有那种可能是真的是站在文化的立场来说，会鼓励跟支持青年。那绝大部分都是老人家会比较支持我们这青年的一个行动。那其实中世代，也就是父母亲这一世代的，可能也不见得说，会完全支持我们这样子，因为可能也是因为碍于现实的考量。因为做文化，很多部落会说，做文化有钱赚吗？这件事情，它能够让你吃饭或者是生活吗？这件事情，所以对我们来说，还在一直不断的希望能够透过过程、行动、实践，
去翻转在部落现有的这种刻板价值观这样子。是，其实像我们现在照片上看到的，其实感觉其实很多的年轻的小朋友都有在参与你们的行动，对不对？对。因为像我看到你们好像八月一日有发起一个，就是让小朋友让国高真正穿族服嘛。想问一下这个行动的背后的意涵是什么？其实刚好，因为前几天就是讲说八月一号原名日嘛。对。然后我想说，刚好也没事。然后那时候部落也办爸爸节，想说那个下午的时间有空，然后我也希望说透过穿族服这件事情，因为我大学时间有参加过那个自己学校办的，就是族服逛大街，就是说希望把这个族服穿在身上，它变成是生活一个认同，而不是觉得穿族服就会有那种被受压迫、眼光的压迫，或是会有歧义的那种态度看你，而是你更要你们是不是要去表演？对对，哎，你要唱歌哦，真的。我们那天也有被问，你们刚才在表演，还是说参加丰年祭？我说没有，我们就是这么的自然，这就是我们的生活，只不过我们穿出我们原本之前的衣服这样子。是，对啊。然后小朋友也很积极的参与，因为也很好玩，然后也是在玩的过程，其实也慢慢的穿出他们对衣服的一个认同。是，就是。对，他们其实也不会觉得说啊好害羞，每次穿族服都一直被问，一直被看。是，那像阿德，就是像你们主要是在做采访嘛，对不对？那采访你们有当然有遇到不同的族群，不同的平埔族群。不知道这个问题可能会有一点尖锐，就是你自己有没有发现说不同的平埔族群，他们对于这个身份的认同上面会不会有不同的点，或是他们在证明的诉求上有没有什么不同的地方？或是觉得不同世代，像刚刚阿姨曼有提到不同的世代对于文化这个部分会有不同的观感。那你在采访到的受访者当中，有看到这样的世代之间的差异吗？或是族群间的差异？因为我们的受访对象其实在都是我们认识的，就是我们本来在一些运动场合或是祭典的场合认识，那所以其实我们会选择跟我们理念比较相近的人去做采访。那，所以基本上是不会有太多差异啦，对，因为平时我们也会私底下跟这些我们采访对象会讨论说这个问题，就是平埔证明的议题是什么内容这样子。那至于世代差异，其实我们就是因为想要做一件属于年轻人的事情。是，对，不同于过去的方法去说我们自己的故事。是，那这个故事其实我们也是在里面带入了说我们想讨论的事情，关于平埔族证明到底是要追求什么，我们也在收集这些人的看法，他们希望怎么样，希望未来是什么样子的生活，那希望怎么样被看待。是，对，是。那在你们这个故事收集的过程当中啊，你有没有发现就是大家有没有什么共同点？你说刚才对证明的诉求，有没有一个你觉得是可能是这一代的年轻人对于平埔族群证明的诉求的一个共通的方向？你们有这样的发现了吗？因为其实讨论还是很多啦，是，但是基本上大家都认，因为可能过去还会有一些意见说，我们要哪一种方向，但其实现在大家比较一致都认为说我们就是要成为原住民，是，这是不用怀疑的。那比如说另外成立什么原住民的专门的委员会，那我们比较不同意这样。是，所以现在的诉求就是要恢复你们的族群身份，而不是说另外变成是平埔族群，然后另外成立相关单位。对，是。好，那想问一下，就是两位，就是像你们其实在做了非常多，像阿里曼这边啊，你们去卷动了很多部落的弟弟妹妹。是，对，像好像说你们提计划的时候，也是把很年轻的弟弟妹妹都带去，让他们直接去提计划，对不对？那这样子做，其实你应该有一个什么样的概念，或者你想要传达给他们的讯息是什么？对，就是。其实说真的，在成立协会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我们大部分都是大学研究生。那对于这样的计划的撰写或者说执行，本来就是会有一定的一个养成的能力。那我们就想说，我们希望可以在动物性这一块，青年小朋友国高中生的加入，其实我们就是希望就是。就像上次我们就带他们小朋友去教育部申请计划的时候，就是小朋友自己亲口来报告，告诉评审委员说，我们
想做什么。我们今天是以小朋友的身份去拟定这样子的一个活动的时候，他们的诉求，然后告诉给评审，其实间接的就是让青年的参与，也间接的在这么小的时候，或是说国高中的时候就开始做一个培养培力的一个阶段，这样子。是，所以其实也是透过他们自己来看出他们想要学习的是什么。其实这是一个很跟我们现在不很多的行动是不太一样的。对，哎，那阿德这边呢？你们的现在的受访对象可能大部分是已经是大学硕士的年纪了。那你们现在有接触到年纪更小的对象，然后已经有很强烈的认同了吗？还是还在寻找？目前接触到最小的大概就大一吧。大一。对，然后高中生也有，但是高中生还没有访问过。是。对，因为我们还是会选择说比较能去表达，对于郑敏的看法这件事情，因为我们终究还是要谈论的是这个事情，是故事是要吸引大家来关注这个事情，对。所以其实两位其实做很多事，因为其实都也才刚起步嘛，像没有名字也是去年开始的，你们也是去年成立，然后今年正式开始运作，所以一切都还在累积当中。不过我们其实已经看到了很大的能量了。那想问阿里曼，就是像你们今年，其实你们今年做了很多事情，对不对？对，那做这么多事情里面，你自己最大的收获，或者你对于你自己的生活有没有什么样的影响，或者自己的认同？我觉得这样子，在东部青这里的这个阶段过程的当中，其实会多少会看见，其实部落的人的一种无奈。其实我刚刚讲到说，其实父母亲对于小朋友去从事这样子文化事务的时候的一种可能不认同的这件事情，其实反映也就是现实的生活。那我们就要去，我们想要其实是我自己个人的察觉是说，其实，在这样子一个大主流社会的压迫下面，让这样子很多部落的家庭，其实也是导致于就不得不的那种情况，让小孩子也跟着去工作，让小孩子说不要去做那个要为了赚钱而去做。所以我们也希望真的让青年开始培力的过程，其实也是希望在部落自主自觉的能力的开始的培养，这样。而且其实也是，是不是也是希望说，在这个过程当中可以找到部落的文化生活跟现实生活之间的平衡点嘛？那我想要的这边是不是也会遇到一样的状况？就是比如说，有些自己的家长都会对于说，你为什么要去寻找自己的族群这个部分，会有一些疑惑，或是会有一些质疑。会啊，就是像我的爸爸妈妈，一开始真的不能理解，是对，因为对他们来讲，那是完全是他们认识的以外的事情，是，对。那可是他们没有阻止我，但是偶尔会碎念这样子，对。可是慢慢的，他们其实也会关心说我到底在干嘛，是，自己主动上脸书，是，也开始试着理解，对，会想要知道，包括我自己的故事，我爸爸其实有看到，是，但是他没有跟我讨论，他没有跟我说过任何事情，对。可是比如说我们在找资源，去支持这个计划的时候，他也会给我一些意见，是，对，说要找谁，或者是要怎么跟人家谈，是，对。谢谢，非常感谢两位来宾的分享。其实从他们两位的故事当中，我们都可以看到一些共通点，就是其实两位呢，就是从学中做，做中学，然后就是不管现在什么状，就是想到了就开始努力的去付出行动，并且透过就是在求学的过程，或者参与一些原住民权利运动的过程当中，去做到更多的串联跟凝聚，然后去汇聚了不同的青年的能量，不管是书写采访啊，或者带着弟弟妹妹一起来实作学习，都找到青年自己在自己的生命、自己的部落甚至文化当中的定位。那希望今天的分享可以让更多的青年的朋友更有勇气去尝试，然后更有力量呢去做想要做的事情。那最后呢，要提醒大家，我们每个月呢28号都有青年读霸的月报，那希望大家可以一起来分享。感谢您的收看，来湾斯马兰。